在现场学的配方都是一样的，就是稍稍会比现场那么慢点。搁家你得需要练个10来斤面。有好的来几个？你把每天你练习的那个宝啊，还有你发面的状态，你发给我，我告诉你怎么调整，我给你讲解这个原理。用不上1个礼拜也能学会啊。就是多多少少的浪费点材料。冷啊！下班了啊，到点儿了哟。私信我就行啊，想尝尝咱家蛋堡啥味儿的，你就私信我就完事儿了啊。点关注，不迷路。来几个？3个。来什么口味的？原味的一个松茸馅。好嘞。感谢关注啊，感谢开心就好的关注啊，感谢呆这个前2天的关注啊，我又给你报了一遍啊，戴老板，你别老说我那什么了啊。这天天老要取关我。对，你看看，学费线上的话是600，来现场练习的话就1000啊。你就私信我就行啊，你有任何想法的你就私信我，咱这个平台顶咱就别乱说了，我这个健康分都剩90多分了，不能再说。咱不搁平台顶上卖货了，你就私信我，有啥想法你就私信我就行啊。这个有点这个，给我这个你有点那个小毛病，问题不大。你瞅着哥啊，你这个宝就是蛋翻过来之后，不要让它出现这个棱角的，就是带棱带角的啊，像这个，这样你合宝的时候，那肯定这个宝它会出去的。像这样的，这是什么原因造成的？是你翻宝的时候。你这么一翻的时候，你这叉子插进去了。你要是这么背，是不会勾出来的。你是翻的时候，你往里头怼着，完了之后往一拽一勾，给蛋黄勾出来了，它就出现这边儿，就出现那什么了。完你合的时候，那个地方就跟带个三角出去，它就不切掉，它就面糊上不来，那地方就挡住了。但我还学其他，我还喜欢学其他。你有哪个你就你。美团鞋，做美团4是吧？没有，要3个4的，不是要3个孜然的。3个孜然的，好，也给当3个孜然的。啊，不是来取的，是不是孜然的？你咋那个？我昨天3个辣的，就是那个。对。啊，你不是，小哥，你不是2个孜然1个香辣？要个辣的。好嘞。不要那酱的，酱的。不是来取单，来买宝来了，哥。啊？不是来取单，来买宝来了。刷这个酱啊。我正好出来，我要换店，正好没吃饭。都刷酱，都得刷这个酱啊。昨天我那就没刷呀，有2没刷，1个没刷。那是原味的，不刷就是原味的。不刷你给撒点料，啊，那就是十九啊，那就是撒料。妹儿，你给整，你给那小哥整。对，他说要撒料，你就给他撒撒料。挤的酱微信收看10点，点关注，不迷路。挤的吗？挤的是自制的，不是的。我不要挤的，不要这个，不要挤。就把撒干料就可以是吧？刷酱吗？昨天搁拿着刷的酱了，里边刷的啊？不是刷酱，外头刷酱，还要孜然的，刷酱。你要刷。对，你就给刷就完事了，不要甜的，他今天。